你们可以更深的把我们台湾的有创业精神的社区建立的更好，借由这个 community 一个很好的 support system 可以认识更多的人。个人觉得非常重要一个本质就是 coachable， 愿意 learn。 那我觉得这一点只要是你坐在这边，大家都有这个本质。我跟我们的 partner 就是我每周都送他回家，然后都要从桃园来台北上课，上课再送他回莺歌，我觉得很值得。真的这堂课非常的值得，投入我的心力和时间，这个投资报酬率是有 10x 的，我非常的喜欢。每一届我们都不断的在优化，为的就是帮助大家可以更有系统性的去建构你们创业上半场的 product market fit， 为你们下半场的 scalable 去奠下一个好的基础。台湾最大的挑战是我们始终市场思考的份额都思考得太小，如果我们今天有办法夹在别的巨人的肩膀上去看到更大的可能性，其实我觉得我们有很多的潜能是有机会看得到的。 Spotlight 希望成为你们永远的伙伴。